比较自然啊，因为老虎就是这样好多空间啊，那个的，然后有一个 reverb 的感觉。对对对对对对。我是喜欢这个最喜欢的版本。挑一个最喜欢的。OK， 我挑一个差异，挑两三个差异比较大的，好不好？一个是，你先挑一个最喜欢。我挑我最喜欢的版本，一样最高，一样最六，好，对，六月。这个就是所谓的基本版，有没有？这是基本版。
容易买到的这一种，像日本人母带重生的，确定吗？确定，很离谱的，很离谱的符啊！那个音跑出来啊，那个孔孔有的声音都出来了。音响的人哈，喜欢这个味道啊、就是音响的，如果站在音响的立场，那个刺激感，这个刺激感大。但是这种我自己听，我会觉得不耐久听。对对，你可能听个两三首，你就觉得你就觉得想要换曲目。后面的它是稳定的，它没有故意，它没有搞一些什么奇怪的花招在里面。对对对，其他是很多花招、啊，这感觉你坐比较后排啊，对，走后，对不对？刚其他好像都跑前面，而且它是稳定的，它是一个稳定的讯号在走。而且你明显可以听得到那个前后的那个位置的声音，会明显的感觉得到。这个位置很清楚，坐哪里？夜晚的情家水，它是圆的，浓醇醉，刺激啊，很爽这样。对对对对对。日本的那张就其实很爽，啊。日本的味道，你在听在听老虎，这两个味道很像，这个还有一个就是叫 AMCD。这种 CD 你都会觉得有那种突出感，加料啊，但是很明显。是会很不一样，你的内容会变得很不一样。对，所以我才说这个会差很大，真的会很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没错，确实是。那你最后得到结果会很不一样，对。要不你往上看看，你要有没有这熟的歌，还是你要或者什么？那音量就用，没关系，先拍一下画面，好。